宝宝们谁懂呀？多闪的 AI 精灵小伙人简直是梗王转世，把我头都要笑飞了。平时和闺蜜对象私聊，总缺个接梗救场的最佳第三人，现在多闪直接把活的互联网嘴替塞进你的聊天框，和你最亲的人合养一只专属小伙人，活泼、毒舌、傲娇、冷酷，多种风格随便挑。它不是死板的 AI 复读机，而是能读懂你们的关系，摸透聊天里800个心眼子的神仙精灵。聊得越多，它越懂你们，回复的那叫一个有梗。这种2+1的聊天新体验，真的只有多闪能给。我现在和朋友聊天，不艾特他来2句都觉得不得劲儿的，赶紧去试试吧。